家好，我是 Kira， 是旅游零售及市场推广管理课程的大三学生。在旅游学院就读期间，通过零售管理学科目和市场推广管理科目，令我学习到很多关于零售行业和市场推广的专业知识。而学院新成立的零售实验室，它的设计概念是为了模拟零售学习环境，令到学生可以从中实践所学到的知识。另外，我曾經以學生助理的身份為零售實驗室進行有關市場推廣的業務，同埋參與零售實驗室和其他設計品牌聯名的新品發布活動，從中令我學習到籌備活動的流程和技巧。並且通過學院提供的實習機會，我在大三期間有幸到愛馬仕亞太區有限公司進行為期六個月的實習，將課堂上學習到店鋪營運和客戶關係的專業知識應用到在工作當中，有效為將來就業做好準備，是一次非常寶貴的體驗。除此之外，課程都提供了實地考察的機會，令學生可以了解不同種類零售行業的工作模式，掌握本澳零售市場的發展情況。